这会儿太阳终于露头了，我也该起床了。此时时间又来到了4月15号早上7:20，今天是周六。时间对我来说已经没有意义了，每天对我来说都是周末。起床，金色的阳光，朝霞。一轮明日徐徐升起。哟，黑仔花完跑了，回来，过来！这两天胆儿越来越肥了，开始往外跑了。你俩要真想出去，那我就成全你们，就再别回来了，好吗？变成这山鸡得了，山中野鸡，简称山鸡。嘿嘿嘿，回去。看黑仔屁股上总是糊着一坨屎，我真服了他了。哼，对了，先下去看看有没有鸡蛋，有鸡蛋先煮了带下山吃，没有鸡蛋咱们就直接下山吃饭。哦耶！今天黑仔下蛋下的挺早啊，可惜只有一个。再看花花这头呢，哎呦，两个，行，煮了它。今儿的早餐，一大碗香喷喷的加肉牛肉面，还有2个鸡蛋，一个黑仔的硬蛋，一个花花的软蛋，啥也别说了，开搓，一把油门又搓美了，回来歇着，喝咖啡，晒太阳。感觉今天的阳光怎么有点朦朦胧胧的呀？非常的昏黄。不管它，还是用一杯咖啡开启美好的一天。Cheers。今天上午的计划是喝会儿咖啡，然后锻炼一下，然后就不知道干嘛了。先这么计划着吧。歇到9点钟，练到10点钟，这1个小时我要认真的训练了啊！今天练背，过程咱们就不多表了。1个小时后再聊。就这么不知不觉练了1个半小时，其中有半个小时是躺着，1个小时才慢慢的练了一会儿。来，给大家飞一个，那小翅膀跟假的似的。哎呀，起床！然后接下来的时间就无所事事了，不知道干嘛了，要不然拿上锄头下地翻地去吧，接着练背，抡大锄头去。其实今儿什么也不想干，哎，这2天玩的有点累，好好歇1天吧，要不？我看行。就在床上躺着，老听见这个位置有动静儿。我估计是松鼠做窝了，你们信不信？带你们看看去。嘿，我怎么了这是？哟，怎么这儿还有动静啊？是老鼠还是松鼠？1想2骂3惦记啊！今天一直在打喷嚏，已经打了3个了，谁在惦记我呢？看看，哇塞，果然那儿藏着呢。哎呦我操！哎呦，这是一只老鼠，看见了吗？从那儿钻进，
老鼠不是松鼠，老鼠在我这房顶上做窝了。嘿呦呦呦呦！被他们家掏了。这边闹鼠灾了，我这从这儿钻进去了。回头研究研究怎么给它搞死。刚才眼瞅那只老鼠从这儿钻进去了，这儿有多深的洞啊，可以让它钻？好像就这么个坑洼。哟喂，我操！你看，他妈老鼠把我洗衣机给磕了，能看出来吗？这一圈儿，我操！我还有这儿，我还有这儿。哎呦我操，还有这儿！我去，你看看，都给磕镂空的了，镂空了。我操，这玩意儿！现在老鼠真的已经成为鼠患了，我这。那这么看来，我现在有理由相信，我的房车油箱肯定是被老鼠给咬漏了，要不然哗哗漏油呢。可能是那油管，反正我现在这房车是一发动，只要发动机一点着，就开始哗哗漏油，不点着还不漏。所以我判断十有八九啊，是那个油管让老鼠给咬漏了。哇塞，真他妈烦！你俩也不能逮老鼠，要你俩有什么用？看来我得想想办法了，除一除鼠患，要不然我这房车真的不保。买一个那个驱鼠那超声波管用吗？然后再买点什么，驱鼠喷剂，不知道管不管用？有人用过吗？哎呦，麻烦哦！虽然在山里边很清静，但是这些小动物你惹不起呀。去年杀了8只老鼠啊，杰瑞1号、2号、3号，直到8号还是9号，结果今年完败，一只老鼠没逮着，还让他们老鼠把我车给咬漏了。你俩有什么用？有什么用？尤其是你天天给我下软蛋。唉，我得从长计议了。此事后果很严重，所以这2天我先找个修车行吧，我看看是不是如果你这车上保险，可以用保险公司免费叫一次拖车呀。我找个车行，把车拖到车行里边给它修好了，回来我赶紧把这些鼠患给除了，所有的隐患全给它除掉。我现在就去拿水枪呲那老鼠过去。